没有运动之前发现斜方肌还行，运动一段时间之后发现自己的斜方肌怎么越来越硬越来越高了呢？那我跟你说，一定是这几个动作你做错了，导致你的斜方肌代偿了。你自己看看自己有没有做错这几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就是最常见的双手向上举过头顶的动作。如果你的手向上举，你的手和你的耳朵是靠在一起的，头和手臂是摆在同一个位置的，你用手去摸一下你的斜方肌，你会发现这里在用力，在收紧。其实向上举手的动作不是这么举的，应该怎么举？看，双手向前向上，你的头应该要在哪？你的头应该在你的手臂的后面。你的脖子应该干嘛？你的脖子应该去拉长，再把肩胛骨向下沉下来。这个时候用手再去摸一下斜方肌，发现哎，它是长的。第二个动作呢，就是手臂支撑的动作。你们看一下，你们手臂支撑的时候是不是这样？手肘是往里的，你的整个肩膀是这么吊着的。啊，不管你是在做猫式啊，还是斜板式啊，还是做俯卧撑啊，你的肘眼始终是往里转的，所以你的整个肩膀是耸起来。那你应该要怎么做呢？很简单，把你的肘眼向前一转，你会发现哎，肘眼向前一转，我的胸口就和地面拉开了，我的斜方肌就拉长了。第三个动作看一下，如果你在往下的时候，肘眼是相对的，手肘是撇开的，肩膀会耸起来的，你是不是这样趴下去的？好，老师说趴下，哎呦掉下来，然后整个脖子缩在一起。应该怎么做呢？应该是让肘眼向前转，胸口不是落在手掌中间，胸口是要落在手掌的前面，而不是落在手掌的中间。如果你落在手掌中间，你的手腕会有压力，你的手肘会撇开，你的肩膀会耸起来，你的斜方肌就得到了锻炼。所以这三个动作不知不觉中，斜方肌用力，斜方肌用力，斜方肌在用力，只要注意这三个动作，不管你练瑜伽还是练其他的运动，你的斜方肌基本上就不会代偿了。所以听明白了吗？最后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教你更多瑜伽练习干货。